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喜欢的小英雄一键3连哦！帮助越野兔姐姐开箱更多特摄玩具和童年美好回忆。嗨，各位小英雄们，好久不见呀！姐姐期待已久的停药腰带终于来了，姐姐一样直接玩给各位小英雄们看吧。哇，开机音量真的很可以呢！亮卡，停药，合体。小英雄不喜欢的音效其实可以被跳过的哟，所以大家对这款玩具要有信心哦。来发动技能卡吧，闪电雷轰拳，闪电雷轰拳。来召唤武器吧，闪停锤，闪停锥，闪停锤，闪停锥。也可以借前辈的力量，封印下前辈，借我力量吧。封印开一下。哇，甚至连前辈的必杀技都可以发动耶！封印腿，封印腿。哇，也可以变身成前辈哦！亮卡，封印铠甲，合体，封印铠甲。产品外观方面，奥菲依旧没让姐姐失望，不论是卡机或是召唤器本体的涂装都超级棒棒。美中不足的地方就是延长带了。奇怪了，奥菲，你们以前的延长带都做得很棒呀，为什么要学万代哥哥的 DX 洞塑料袋呢？丢掉，太不舒服了，哼！接下来姐姐说说对这款超级炫酷玩具的想法吧。一样先讲优点哦。这是有史以来玩法最优秀的铠甲勇士玩具，不仅可以刷各种卡片，大大提升了可玩性与收藏性之外，卡片联动能带起整个产业链，让后续收集卡片更有意义，这可是非常棒的。玩法方面毋庸置疑，姐姐给超过100分以上，超级好棒棒的呢！现在姐姐我超期待之后的炼药和机药卡机赶快出呢，而且这次腰带的音量好优秀。终于，奥菲有听到姐姐的建议了。亮卡那一刻，姐姐超级感动，真的太过瘾了，体验感得到大大满足。但是缺点呢，还是不少的。其中最严重的问题，其实并不是音效哟。首先是卡机的触点，没错，就是触点。姐姐有非常多次插入卡机时，发生没有触发音效的问题。姐姐一度认为拿到机王了，吓了一身冷汗，呵呵。推测放入卡机需要特定角度和力气才比较能触发，卡片读取有时也会出问题，会读不到卡片。希望奥菲能够改进。姐姐是不是跟触点和读取类的玩具非常没有缘分呢？哭哭。再来这个玩具的卡机，损卡几率高达100%，纸卡厚度做得很够，但放进卡机内一定会出现划痕。随着姐姐多次游玩，卡片都小折损了。看来真的要敲碗，奥菲赶快出胶卡，胶卡可以完美解决这问题呢。小英雄也务必记得，千万不要把卡机的保护膜撕下来，一旦撕下来，卡机镜面也是100%刮伤的哟。最后就是姐姐觉得最严重的问题了，
就是刷技能卡竟然没有回馈音效，少了那声电子音直接报技能名，割裂感实在太重了。明明经典版和宣传片在发动卡片技能时都有刷卡音的，为什么最高等的新式版却没有呢？姐姐猜测，可能是为了临时赶工追加铠甲合体的台词，所以不得不阉割的吧。但是回馈音效很重要呀，太难过了。希望奥菲有机会能改进。再补充一点，这款玩具的卡机和本体非常耗电，而且卡机没有开关，都是默认开启的状态。提醒小英雄们，如果不玩的话，记得卡机要插上绝缘条哟。结论，虽然有不少问题要改善，但新式版停药召唤腰带依旧是款优秀的玩具。大家觉得不好听的音效是可以透过操作跳过的。官方也出了第2批改进版，来改善铠甲合体的气势程度。希望官方能看到姐姐的这部开箱影片，并把刷卡特效音加回来。只要奥菲改善了以上问题，不管出第几批姐姐都一定购买哟。那各位小英雄们觉得新式版停药召唤腰带表现如何呢？记得弹幕和留言区中告诉姐姐哦。姐姐爱你们，萌萌哒！